巴基斯坦白沙瓦清真寺自杀式爆炸事件造成的死亡人数增加到95人，另外有至少225人受了伤。是这起爆炸事故是近年来对巴基斯坦安全部队最致命的袭击之一，有不少警察在爆炸中遇难。白沙瓦总警长穆奥莫伊加告诉法新社，由于警方一直在前线打击恐怖分子，因此成为了袭击目标，目的是要复仇，打击执法队的士气。至于普什图省总警长则告诉记者，一名自杀炸弹客带着10到12公斤零碎爆炸物，以客人身份进入清真寺。当局还在调查炸弹客是如何躲过搜查干案。他也认为这起事件幕后黑手可能是一个与塔利班有多次合作的组织。